家人们下午好，下午好。现在我们在看到的是一个翡翠满绿的一个浮瓜啊，满绿的一个浮瓜，而且是一个有厚度，嘿，高度比较较高吼，高度比较较高的一个这个浮瓜哦。这个浮瓜不管是造型上哈，伊的这个形，还有它的这个种水哦，它的种水哦，它的工伊的工，这不是讲凊彩给你雕雕嘞哈，这个工还是比较好的一个浮瓜，而且厚度也比较厚，很难得的一个冰糯的一个满绿哈。冰糯满绿的一个浮瓜哦，然后现在我们看到的是一个自然光拍摄的一个视频，这个颜色的真实度可以达到95%，嘿，95%的这个真实度哈、哦，你现在所看到的跟你收到的，就是所看的跟所收到的东西相似度。95%，不会有很大的一个偏差哈、哦，偏差值大约只在0.3到0.5之间哈、哦，它的真实度是非常非常的高，因为现在都讲究线上线下的用户体验哈、哦，都要给客户的一个真实度和满意度。95%以上的这个真实度哈，跟这个满意度的这个体验哈。